不钓鱼，除非导还结冰。看喵喵，哟，这4位大哥在这罚站呢，哈哈，我也来。不好意思，暴露实力了。呀呼，传说中极度便携的杆子原型诺亚的小药，咱也是 get 啦，嘿嘿，变身。出来吧你！哎，你别说，你还真别说，这跟威武杆子一搭还挺精致的嘛。还有，我又买新的啦，爽！这个就是影视360 Ace Pro 2，老款的可以休息喽。OK， 还用德州调度，我把可滑动的空间留短了，据说这样更灵。小试一下。今天还想在这个地方偶遇大梭卢，格局打开，拿个月牙的杆子钓大物，肯定巨爽。但是呢，开杆不中鱼，我可是要跑路了。毕竟我还有一个好位置，哈哈，就这儿了，死手，快点抛竿。Oh no！ 人没事就行。来吧，一点小插曲是为了更好的钓鱼，不信你等着看。都说多几杆感度不好，今天来验证一下。反正每次触底我是有感觉的。子干给他们上条鱼看看啊！哦，来了，这么快就来了，吼，手感炸了，就是不敢飞鱼呀。又是5道黑，来吧，扣17安排你。你不要动啊！你不要动，你不要动，好不好？你配合我一点，求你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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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张嘴！这应该夹着你了吧？5道黑，听说100块钱一斤。今日的低保，河南之新疆分鱼，哈哈。回去吧你。这新的相机拍的怎么样啊？我感觉第2代的画质更高了，并且它有徕卡滤镜，把镜头反转过来自拍也不错，确实比上一代更厉害了。预录功能时长直接升到了120秒，优秀，可以。继续，我小试一下弹射，没有人员事故，挺丝滑的。再来个别的鱼种呗。我的梦想是一次解锁一个新鱼种。走你，一切都挺顺利的，没炸线，就是没口。该说不说，这天真的冷啊，手都不想出来了。试试单手操作。还好咱指头长。哎呦，来了！哇，你看咱这腰里，你看这一塘的鱼都是我的。Ace 团灭。我的2掉溜了。每次都这样被迫离场。因为我无备而来，只有一个钩子，完了，连你也欺负我，还是挺帅的，嘿嘿。今天钓鱼只钓了个低保，下次就是暴富暴扣啦，拜拜。